杨紫正式成为安热莎全新品牌代言人。安热莎 ANESSA 是日本资生堂制造、贩售的皮肤保养化妆品品牌，是日本资生堂旗下唯一防晒专业品牌。产品连续15年日本防晒类化妆品销售额第一，无畏晒，无限美。资生堂旗下专业防晒品牌安热莎，陪你勇敢站在阳光下。杨紫，中国影视女演员，毕业于北京电影学院表演系本科，童星出身，主演长篇情景喜剧《家有儿女》成为国民剧。成年后主演历史革命剧《战长沙》和都市剧《欢乐颂》，获得广泛认可。之后又凭借古装神话剧《香蜜沉沉烬如霜》和偶像剧《亲爱的热爱的》而人气飙升。杨紫正式成为安热莎全新品牌代言人。杨紫全新代言惹争议，面部浮肿，身材壮实，被调侃像医美广告。90后小花杨紫现在已经是顶流女星，但这几年她的颜值忽高忽低，经常会被人拿来调侃。近日，杨紫代言了某防晒产品，宣传片曝光后，杨紫的脸又一次引发了网友的热议。画面一开始，杨紫穿着蓝色露肩长裙出现，脚踩高跟鞋，一头长发披肩，不知道杨紫是不是发福了，整个人显得非常臃肿，肩膀也很壮实。这条裙子明显不适合杨紫，整个人老了一大圈，像一位中年女性。或许是磨皮滤镜的演员，让杨紫的脸白到不自然，即使有美颜，但面部却过于饱满。不少网友吐槽，一眼看去还以为杨紫接的是医美广告，与防晒霜没有任何关系。除此之外，杨紫的身材确实很壮，侧面镜头意外暴露了后背的赘肉，这样的身材在普通人中确实不胖，但杨紫是顶流女星，还是应该好好管理一下身材。后面与教练对打的时候，镜头拉远，杨紫的身材暴露无遗，无5分10分明显。反而是广告中的小女孩备受好评，很多人说与杨紫小时候一模一样，估计连她自己也生不出这么像的女儿。巧合的是，古力娜扎也代言了该品牌，两人的物料一对比，谁的状态更好，大家应该一目了然了。此前，杨紫登上春晚进行时，身材和穿搭都遭到了网友的吐槽，甚至被主持人王冰冰艳压。有人说杨紫像主持人，而王冰冰更像是表演嘉宾。不得不说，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。杨紫是大家看着长大的童星，但身上却一直离不开土气。也曾接过高奢运动品牌，但杨紫拍出来却像是低端产品。有人称她是时尚绝缘体，人家是老天赏饭吃，到了杨紫这里则是赏土。有一次，杨紫出席某线下活动，不知道是刚打了针没恢复好，一眼看去，杨紫的脸十分紧绷，有人说像蜡像，一度被调侃撞脸蔡明。这几年，杨紫主演的几部剧基本是扑的状态，从女心理师到余生再到沉香如屑，杨紫在奖项上依然挂零。其实杨紫也不小了，或许还可以再演几年的仙侠古偶剧，但她的脸似乎已经经不起折腾了。以杨紫现在的状态，其实可以考虑转型，往正剧方向发展，但正剧需要演技，目前85花转型的只有赵丽颖，其他人都在原地踏步，更何况是杨紫呢？杨紫新广告被嘲，跟古力娜扎对比，表情僵硬显老，被吐槽好丑。一直以来，不少人都喜欢将迪丽热巴和杨紫两个人做对比，毕竟两个人都属于当红女明星。此前，迪丽热巴的私生活引起热议，如今杨紫也因为颜值问题成为众人讨论的对象，甚至可以说是被网友嘲讽了。事情的起因是，杨紫拿下了某防晒霜的广告，近期为其拍摄了宣传片。谁知道画面流出后，不少人看到杨紫的状态纷纷吐槽，有人甚至直言好丑。曾爆料过陈飞宇事件的超能摄影杨洋，更是直接截取了部分动图，将杨紫的画面跟该品牌上一个代言人古力娜扎的动图做对比，并配文写道：同一个广告代言，古力娜扎和杨紫谁更美？同样是92年，宋丹丹老师那句话真的到位。宋丹丹曾说过杨紫的颜值不算高，所以杨洋的这段配文显然是在表达杨紫没有古力娜扎美，甚至是在说杨紫不漂亮。我们再来看一下杨紫在动图中的状态，有一说一，看上去确实显老几分，而且对比她和古力娜扎的画面，显然是后者的状态看上去更加自然。
至于杨紫，则表情较为僵硬，脸部给人一种过于饱满的感觉。网友们看到杨紫的状态后纷纷吐槽，这次是真的丑，亲粉丝都看不下去的程度。这不是防晒广告，更像是玻尿酸广告。颜值翻车，感觉像青年版的杜华，十分接地气亲民。苹果肌肿胀得很明显，看上去像硅胶娃娃，没了以前的灵气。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。杨紫走路的姿势不像是在海边漫步，更像是要去跟人打架，有气场但气质全无，跟广告十分不契合。原片和精修图差别太大了，好失望。网友的吐槽角度有很多，翻看评论区几乎满是嘲讽声，一句又一句的颜值崩塌长的丑刷屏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杨紫要塌房了呢。其实网友们吐槽归吐槽，但如果上升到对他人的言语攻击上，就有些过分了。明星是公众人物，一举一动，甚至是一个妆容或状态的变化，都会成为众人议论的焦点，这是他们的身份不可避免会遇到的事情。但评价归评价，真没必要去言语恶毒的去攻击。毕竟一个演员想要在圈中生存，最重要的还是要依靠演技和艺德。更何况，有网友发现，目前网上疯转的那几张动图，只是有人故意截取了广告片中杨紫状态较差的画面。如果看过原片，很容易就会看到，其实杨紫在片中还是有不少状态较好的画面，比如对脸拍的那一幕，妆容精致，皮肤光滑细腻，状态确实很好。其实杨紫的长相不算惊艳，也谈不上倾国倾城，但也绝对不是网友吐槽的那般丑。最重要的是，她是为数不多的翻红童星，从香蜜之后就一直很火，如今更是当红女星，足以见得她的实力和人气。所以真没必要骂她丑，毕竟决定一个演员实力的因素不仅仅是颜值。杨紫的造型被时尚圈内涵，杨紫只不过是戴了个蝴蝶结，就被扣上土老帽的标签，冲上热搜。时尚圈，你到底在高贵什么？央视春晚彩排的时候，杨紫被记者拍到身着朴素棉服，头上还戴着一个再普通不过的蝴蝶结。不料这一幕转到时尚圈后，瞬间炸开了锅。随后就有圈内人士辣评杨紫的造型土到掉渣，尤其是她头上戴着的蝴蝶结，简直土到掉渣，不像明星，反倒像20年前的挎包售票员。而这已经不是时尚圈第一次犀利内涵杨紫了。有次杨紫精心打扮参加某晚会，一位时尚达人回去后更是毫不留情面的点评道：“还是演你的戏去吧。”说这话简直杀人诛心啊！被时尚圈议论太多，品牌方自然不敢轻易让杨紫代言，以至于出道20多年，杨紫仅仅去过2次时装周，而那些远比她咖位小、热度也比她低的小花们，却能拿到时尚大刊封面和高奢代言。大概有人会觉得这没什么大不了，杨紫有演技和粉丝们的支持就够了。但要知道，时尚圈背后站的可是资本，他们才不管杨紫的本职工作是什么，只在乎演员能给他们带来多大的商业价值。否则，多年前杨紫也不会被导演半夜赶出剧组，只为给资源咖腾出位置。杨紫说，那时候她才知道，一个演员你要有商业价值，不然你是会被换掉的。毕竟在娱乐圈，除了流量，最重要的就是商业价值。这也是为啥演员们拼尽全力争取时尚资源的原因。就连杨幂这样的顶流都不得不和杨颖合作互换资源，而杨洋在被富婆围攻的那一夜更是不敢反抗。要知道，但凡他流露出一丝不情愿，那他的演艺生涯怕是要到此为止。而且艺人们手握资源越多，他就能给剧组拉来更多赞助和投资，谁会甘愿错过这种机会？只是对于在娱乐圈毫无背景，在时尚圈又没有任何后台的杨紫来说，拿下时尚资源又谈何容易？就算如今的她已经是娱圈顶流小花，但时尚圈依旧把她拒之门外。在杨紫的身上，才切实让大众看清一个普通人硬闯名利场的无力感。跟着杨紫学穿搭，日常低调又减龄，上班族。杨紫近期穿搭真的常在了我的审美点上，时而古灵精怪，时而轻熟优雅，时而端庄秀气，时而轻熟文雅。每套造型都像是在过情人节，有氛围有格调。童星出身的杨紫观众缘很好，这也导致很多人喜欢学习她的穿搭，日常低调又减龄，实用性非常强，上班族、学生党们的最爱。
第一种是常规的文雅秀气风格，这种风格下杨子主选的就是西装外套和牛仔裤，版型、颜色和剪裁方式会变，但面料和质感永远保留。这种风格配上干练的高马尾或者丸子头，别提有多适合职场氛围了。如果你正在为日常通勤穿搭发愁，先学会杨子这种穿衣风格。文雅内敛风格的造型，单品颜色都是保守的，常规基础色永远是主调。这其中，杨子选择次数最多的就是经典不过时的卡其色和蓝色，其次就是纯黑以及纯白色。选款思路打开时，杨子也会尝试卡其色和清雅的彩色系，比如苹果绿、樱花粉、天空蓝等。这类独属于春天的颜色，既能迎合春天的穿衣氛围，又符合文雅内敛风格的选款标准，又酷又斯文。这里需要强调一下的是，并不是所有人都适合文雅内敛风格，长相和气质是两个非常重要的点。喜欢这种风格的姐妹，并不需要有容貌焦虑，只要五官不是特别男性，照着杨子的节奏选单品是不会出错的。从气质方面来讲，只要不是五大三粗的形象，在气质上都是合格的。最关键的是这种风格可以装乖，迎合大大咧咧选择它，也能变成乖小孩。杨子喜欢的第二种就是古灵精怪的小女生风格，这种风格下的杨子，整个人的状态就像20岁出头，减龄又没有违和感。如果你和她一样，身材小小的，皮肤白白的，在挑选单品时，尽量选择比正常尺码大2号的单品，穿上撑不满衣身的效果很可爱，像极了小孩偷穿大衣服出门，有点滑稽又有点俏皮。和对象体型相差很大的姐妹都可以试一试。杨子的古灵精怪从另一个角度看，就是习惯性选择小女生喜欢的单品。简单点讲，就是单品没有设计感，也没有攻击性，更不会流露出强大的气场。纯白色针织毛衣搭配黑色运动裤，乖巧又减龄，这对于已经30岁的杨子来说真的很特别。不过并不是所有人都能展示出古灵精怪的效果，因为绝大多数情况下，表情动作是赋予单品灵魂的关键。喜欢这种风格的姐妹，最好年龄不超过30岁。另外还需要保证的是，自己的心态一定要年轻。如果你属于成熟稳重类型的女孩子，就轻易不要尝试了，气质和单品风格不匹配，整体效果就会给人一种皮肉分离的效果，实在有碍观瞻。这种风格其实最适合的就是不谙世事的大学生，年龄身份双护航，轻易不会出错。杨子第三种风格是轻熟知性风格，这也是杨子最近解锁的新风格。不管是角色需要还是急于转型，杨子整个人的风格都偏向于轻熟知性风格了。浪漫的波浪卷发搭配大红唇，神秘浪漫又撩人，完美侧颜配上专业的打光师和摄影师，整个人的状态棒极了。这对于刚刚转变新风格的女性来说，是真的很给力。轻熟知性的穿衣风格最不能少的就是气质衬衫。如果你喜欢偏御姐风格的，可以选择撑不满衣身的衬衫；如果你喜欢偏性感风格的，推荐选择纯白色紧身衬衫。不管是前者还是后者，在氛围感的呈现上都有一定的特点。杨子选用黑白条纹衬衫叠搭纯黑色西装外套，也是一套拿得出手的装备。这类风格下的杨子会更加勇敢地尝试秀身材，渐变色碎花连衣裙外搭卡其色西装外套，轻熟性感又浪漫，轻复古的风格充分展示出了女性魅力。内紧外松的叠搭方式极具早春特色，春天穿它逛公园，别提有多亮眼了。不费力就能成为人群中最亮眼的子，品味、质感双在线。如果大家感觉渐变色碎花裙太花哨，难驾驭，也可以选择紧身纯色连衣裙，比如针织裙、真丝缎面长裙，甚至有一些剪裁得体的牛仔裙、西装裙也能选。